继续要来讲咱台北市的时代，是毋是有机会搁来领到9月中央的敬老金1500块呢？台北市议会这个国民党甲民进党合作通过了，要来恢复搁来发这个中央敬老金，而且无要排付。不过市长郭文摕也是真坚持伊的理念，讲这个案伊是下决心了，就算会选到选票，就算要甲抹黑，伊也是要照伊的政治理念来做。会伫30天内，伫适当的时间提出着复议。想找你回来。我已经说了，打死不来，要打死吗？不要了。讲绝对袂登去政治圈，台大校长关中敏和台北市长郭文摕难得共台，未来敢会加入民众党引起好奇。不过郭文摕上台之时，都拄到台湾国的成员抗议。警方随迄头前甲人带走。郭文摕家己要抗议的是，前一天台北市议会伫南力的合作通过发中央敬老金，台北市府将会提出复议。没错，看过国民党跟民进党团结在一起，实在是太奇怪了，我昨天也吓一跳。这个短期的选票考量嘛，所以我跟你讲啦，这个案子我已经下定决心了。就算有损选票，就算你们要给我抹黑，我还是照我意见，照我的政治理念去做。他应该多花时间和议员沟通，以及多花时间和长辈沟通。这是不是也跟着国民党在一起这个帮柯市长解套呢？无党的议员来挺复议案，不过社民党的议员苗鹏雅伫面册讲，投票当时市会官员秘去倒，连民众党的议员嘛无出来投票。帮台北市的长者争取应有的福利，却要被柯文哲这样子抹黑、喊打又喊杀。到底台北市取消5年的1500敬老金，什么时阵会国发？时代拢真期待。